屏幕排线通病的机器啊，应该是17款或者16款的13寸 Pro 啊 ，A1708 就不带这个触控条的。机器应该是已经开着机的，通电能听到咚一下啊，哎，这隐隐约约还能看到图像，不知道能不能拍得出来啊？这2个账户，这客户说不着急，我是真不着急啊，快10天了，真是忙不过来，今天赶紧给人弄上。故障更换屏幕背光排线、摄像头排线也一起换新，屏幕胶条免费换新，帮忙看一下别的地方有没有维修过。辛苦录过视频，昨天拆开自己研究了一下，排线被我搞断了，提前给小波师傅说一下。不着急，不着急，慢慢修啊，心平气和，一定要给我弄好哈，谢谢了。来开工。这自己拆过，弄的还是比较干净。哎呀，它这个背光排线，这自己焊接的，电池也被换过。来，给它这个焊接的来个特写，这个把排线刮开了，算是。哎，真是怕什么来什么。其实我最怕的就是这个修背光排线啊，碰到3星屏。这个标是金色的啊，就是用的3星屏。为什么怕3星屏呢？因为这款机器3星屏又有一个另外的通病啊，就是会出现这个横条纹，然后闪屏，这个是液晶问题，而且没有办法修复。因为我确实碰到过啊，我给他换完这个背光排线呢，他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出现闪屏，然后就来找我说我背光排线换的有问题，可以说是我给弄出的问题啊。这其实我也挺冤的。它这个是这样啊，就是苹果自己没有自己品牌的屏幕啊，因为没有苹果牌的屏，它用的呢也是这个三星或者 LG 的。给大家做一个对比啊，我拿一个 LG 的屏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黑色标啊，直接刻到板子上，这种黑色的就是 LG 的屏，这种有个金色的标啊，这就是三星屏。刚好它这一款呢用的是三星屏，这个说实话对我来说有点难啊。你说我不给它修吧？它确实现在是背光问题，而且它不是说所有的三星屏都一定会坏，可能有1/3的也不会出这个问题，或者说用很久才会出这个问题。但是，一旦我碰上，比如说我给它修完，它回去用比较短的时间，或者用一段时间坏了，他肯定觉得是我修的问题啊。因为这种客户我已经碰到不止一个了，这种修的太多啊，所以什么情况都会碰到。你说我不修吧，它现在也没法用。因为修完之后呢，万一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咱又不好说。这个我们先把背光排线换完吧，因为有的一部分机器呢也不会出现这个情况，只能看运气了。当然 LG 的屏啊，你就是怎么换都不会有这个问题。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新换屏幕，比如说这个屏坏了呀、碎了什么的，我们换都不要三星屏啊，只要 LG 的。主要针对是这一款机器，其实在16、17、18、19啊，这几年全都是三星屏，最好是不要用，都有这个问题。它这儿还有一个19年01月的标，它这个屏可能是不是已经被换过的啊？按理说换的话不应该换三星屏，以前都公认的三星屏很好，显示好，但是在这一款苹果机器上确实翻车了啊。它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出现这个四周红边儿，这2大问题都比较严重。这个接口应该它是自己刮了想接啊，这肯定接不上的啊。就算是接也不是这种接法，接的话也是需要把这个从这剪断，拿一个新排线。这里面是10几根排线，接的话也很费劲的，而且特别容易坏。看它这个屏幕边条啊，都烂到极致了，成一包渣了。它这个屏幕的确是被换过的啊，特别好拆。你看我这边还没拆，都已经起来了，自己都起来了。要是原封的胶的话，很难拆的。
哦，它这个屏啊是完全后换的，包括背光啊都是后弄的。这原厂就是这个胶不是这样的啊，所以我说刚拆的非常轻松。其他的就不在我的控制范围之内了啊，我们只负责把这个排线换好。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焊接呢，就是这个排线啊，是从它这个源头更换。这原厂呢也是在这个位置啊，留的有焊盘，所以要在这个位置把它取下来，然后焊接好。而且我们现在换的这个排线是改良的啊。它的这个韧性更好，然后更主要的是延长了，比之前的这个排线要延长一部分啊。所以我认为这个排线呢换上去，真的是用10年也坏不了。顺便把摄像头排线也换掉。如果你接的话，这个摄像头排线基本上就没办法接了，所以还是有隐患。接的方法是这样啊，就是把这个原有的这个排线，它是这个地方挨断，把这边剪掉，剪掉之后拿一个新的排线也剪掉，然后这样再去飞10几根线啊。这个确实用不住，经过长时间的验证啊，很多都会返修，不管你怎么接，时间长了都用不住。这个排线上有多少个点，就有多少根线，所以接的话就要接这么多根线。这排线总共就这么细啊，接10几根线，所以它特别容易出问题。所以我们这种分离液晶更换这个排线的方案啊，绝对是最优的方案。既把2个排线都换了，以后也不会再坏，还会把这个屏幕胶条啊一起换新的。来，先点一下，没有问题，我们再去封屏幕。它这个封屏还比较麻烦，要把原来残留的这个屏幕胶条啊，还有这个之前打的这个胶啊，全部清理掉，重新换。可以看到这个原装屏啊，这色彩还是很好的。虽然它这个屏换过啊，确实也是还是个原装屏。目前啊没有任何问题，显示都正常。看一下摄像头，摄像头也可以正常打开啊，说明我们2个排线的焊接没有任何问题。到这里啊，我们基本上完成了一大部分的工作，比较难的全都完成了啊。来，我们去无尘空间把这个屏幕给封装好啊。其实它这个屏幕胶条残留的东西还特别多啊，你看这些，这全部都是残留的。刚我们已经清理一遍了，基本上都没一半的都没弄掉，全都压在这个液晶下面的。所以想把这个东西不分离液晶抠干净还是挺麻烦的。下面就可以压这个屏幕胶条了啊。这个屏幕胶条啊，我们用的也是真的100%原装的啊，就摸着特别舒服，然后弹性也比较好。现在市面上有各种各样的啊，我也用过一些，就是别的都不好用。啊，终于完成了。
啊，这就是我们分离液晶啊更换背光排线通病的一个全部维修过程啊。整个过程还是很复杂的，就是需要牵扯的东西比较多。但是维修下来，自认为还是非常的完美。唯一的缺点呢，就是分离液晶啊，这个我们承担着比较大的风险，对这个技术要求比较高啊。其他的确实真的没什么可挑剔的，包括这个屏幕胶条换新的之后呢，看着也很舒服。如果你不告诉别人你这个屏幕被拆过呢，外观也是根本看不出来的。而且这个排线换的改良之后呢，以后也不会再坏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